爱情让两个陌生人走在一起，成为一家人。他们感受彼此的心情，包容彼此的差异，从一个懵懂青涩的少年变成独当一面的成年人。他们改变的不只是容貌，更是强大的爱情气场和幸福的感觉。20张情侣对比图带你一起感受爱情的伟大。他们有的交往了2年，有的牵手走过10年。彼此珍惜这份来之不易的爱情。曾经学生时代幼稚的自己变成真正的男子汉。不论多少年过去，身旁依然是那个他。一起分享生活中的酸甜苦辣，永远的宝贝。看到他们满脸的笑容，就知道幸福是什么样子。祝福你们永远幸福下去，这些宝贵的记忆永远留在心中。从爱情最初开始的地方一路幸福，只要两人都一起努力，没有跨不过去的困难。